什么买给你家人吗？老板有卖南钢，南钢卖完了。前面那边有一档，可以去看一下。这边多少钱？你单帮 25 bang. 25. Boleh mula sikit. Ni siang ni harga 20, ni malam ni harga 25, kita tambah 5 ringgit aje. Besarlah. Boleh lah. Boleh lah. Okey, boleh naik kan? Bang, kita romi dah sampai bang. Oh, depan sana jambatan ada satu tokong sana. Jomel yang tak kemcoy. Ma. Hai sama yang tak tidur. Dia asyik lu fan kau kan? Ya okey lah. Ni ke sai lu. 好烦啊，烦到舒服地啊！嗯。好没有用啊，喝醉酒了。弟弟，弟弟好可爱哦。来，给你，给你，给你。那孩子喝醉酒了。 嗯，同学啊，朋友啊，结婚啊，嗯，时常喝醉酒的了。哎，孩子都几个了咯，不会想那个了。嗯，不知道妈妈担心的了。嗯，你喝水是吗？嗯，好了。
是读些什么呢？ 你在听什么歌？广播的吗？你在哪？在跟你的朋友出去行啊吗？哦。哎，你妈妈讲啊，那本书你读了很久，好像读不完这样子，在读什么？我很喜欢这个作者咯，他讲。 人应该是为了自己的兴趣而活，不是工作，类似这样的东西。你有喜欢看什么书没有？很少看书哦，下次你介绍我啊。 香港啲人唔正好送啦。嗯。你識女朋友好耐咩？2個月咯。斯文哦。嗯。大學生嚟嘅喎。 爸，點樣咗？阿爸，好咗。嗯。唔得閒要多啲肚嘛。你今日時工做成點啊？因為咩又得閒咯？
早都瞓啦，聽日就搭車。 你也晚点出来。我想想，我自己走，慢慢走。你走一分钟，我到八车的。不要紧啊，那一下子谁就亏了。嗯，就跟谁说，你帮我搬了。嗯，就跟我搬去那边。我必须找人。 弟，我们要上去啊！哦，有空来哟。嗯。啊，嚟走啊！啊。快。快，饮茶咁。哦，出边个啦。啲嘢执齐冇。执齐啊。我冇留开嘢喎。哦。啊。妈妈，揸车小心啲。嗯。啊。啊，得闲就帮我嚟啦。哦。 Semuanya bagaikan turut gembira.